安怡老师其实也是我们电视人，啊、也做过电视节目，对，然后做过记者，也做过记者、嗯，然后现在是什么老师？现在是写作老师，写作老师专门在教小朋友写作文。对对对对对，好厉害。其实我后来转职去当写作老师好多年了，因为我离开传播媒体之后，大概十几年了，都在教小朋友写作。欸、好有趣哦、啊、他教小朋友写作而且网络的哦，现在是线上的、线上的哦。我本来其实没有就是这么多来自各地的学生，都是在、台湾，对不对？在台北，结果去年疫情也是一个歪打正着，就是转成线上之后，结果没想到学生来自世界各地，我自己也吓一跳。网络无国界啊，对啊，好有趣哦、啊、待会来聊这个。对，但是说安怡老师现在美美的出头天很幸福，可是他也不是一直这么顺利的，别以为美女都顺利，他也有沧桑的时候啊。他过去也曾经因为老公的事业不顺，家里面的经济重担都落在你身上。因为我毕业的第一个节目是当年很多年前那个中视的女人，那好久以前了。对，然后我从那个时候做节目就开始啊、就是做综艺节目嘛，谈话性节目，然后就认识我先生。那我先生后来就是一直都做制作人，可是我就后来是跳槽到报社去，就开始当影剧记者。嗯，那我先生那个时候呢，就一路在算是蛮大间的制作公司，那时候王军王大哥制作公司就做了很多个节目，可是大家也知道，那时候制作公司的节目就一个一个倒，因为不景气嘛，然后再来是大型的综艺节目费用太高，没办法支撑，所以然后网络的兴起之后又把观众带走了，所以其实后来就他的状况就不是很好。那最后一个节目《大哥大》结束之后，那时候我现在是《大哥大》的执行制作，然后他就没有工作了。嗯，然后没有工作之后呢，他就有一段时间去大陆发展。那时候不是很多台湾的制作人都被挖到大陆去，对。可是他运气不太好，他到大陆去之后遇到了一个，就是我们台湾过去的制作带着他，但是那个制作，等于是有点骗了他，就是他做了工作，但是始终没有拿到钱。哦，对，然后老江湖制作，是的，讲名字我们大家一定都认识。啊，不要讲名字。哦，大概猜得出说，对，那时候猜得出是谁。那时候去，就后来就一直状况不太好，然后我们花了你知道旅馆啊、机票啊等等，结果一直都没有拿回就是他该有的薪水，所以后来就觉得不太对劲啊，他就回来了。回来之后呢，然后呢，他那个时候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先生其实不太适合在传播圈，他是一个蛮就是。怎么讲，就是一个蛮不滑溜的人啊。nice。 对，那你也知道嘛，这个圈子里鬼怪特别多，对不对？他遇到那种他就吃不消，所以后来我就觉得他应该转行，我就说你要不然你就转行好了。于是他就去找工作，可是你知道我老公很可爱哦，他找工作找了很久都没有回应。哎，后来有一次我才忍不住，我在他电脑上面就看他到底发什么的，就是他到底在哪边求职，他都去找了哪些工作，他找的都是总经理。他老公就是有点天真型的那种。对，他就很天真，因为他觉得他做了十几年，他应该你就这样滑滑电脑，那没有、啊、你没有忽然骂他，你疯了。我就觉得很好笑，因为你知道他原来是制作人，他那时候退的时候，他的薪水其实蛮高的，他每个月已经都是10万块以上，所以他就觉得他应该找同样等级的。可是问题是你要换一个行业啊，你是新人，你怎么可能拿到？所以完全没下文啊，他当然没下文，所以他找了好几个月都没有工作，大概有一年多的时间，他就是窝在家里。可是你知道男人哦，越窝会失智，对，就是消沉。哎，原来制作人是谁见到的？对，你好，而且都是美女啊，没错，以前都人家扒着他，对不对？你好，现在忽然没人理，没错。然后他就不敢出门，比如说同学会干嘛的，因为在失业中嘛，所以他就不太愿意出门交际，那就拉他在家里面就每天窝在那个电脑前面打电动，你知道吗？就玩的这样整天整夜。然后对他来讲、欸，在家里他以前是帅哥，哎，是啊，他以前是，对对对，他虽然是幕后的，但他是帅哥。对，然后他就是对啊，你们两个都有看过他，他就是开始就是一个邋遢男人在家里，然后又不帮忙，然后那时候我孩子很小。然后就很生气啊，就两个就一直吵架。我就觉得说你不工作也就罢了，你家事一点都不帮忙，没赚钱他还敢吵架，真的。你知道那个回到家里面哦，那个洗衣篮满到衣服都满出来，他不会帮你丢进去洗衣机洗。嗯，然后我那个时候一个人要工作，然后我要养，等于是要养全家嘛。然后我公婆的状况又不是很好，所以其实我要负担，等于是要负担我们自己家之外，还要另外养我公公。
那还好我娘家是不需要，可是我们自己光是一家五口再加我公公，一个月大概夯不啷当，你连贷款那些支出也要八九万了吧，对不对？就是不算那种任何娱乐的状况下。但是那个时候我刚离开一周刊，就是离开一传媒，我是靠上通告为生的。对，就那段时间我通告很多，你知道通告是掌握在制作单位手上，它不是你努力就会有的。对 对，所以我就会很没有安全感，然后左手进的钱右手就出去。那我为了怕白天的工作不够，就是不够开销，所以我晚上我还有兼差，就是帮人家打稿子，好帮很多老师出书。那再加上我两个小孩都还很小，那时候大概都是幼稚园阶段，都还小小，所以你就知道我真的是累到哦，我常常开车开到红灯一停下来我就睡着，好几次，你知道红灯一停下来我就睡着，然后那个脚刹车松开之后就滑出去，嘣撞到前面的车子，很多次。可是人生在最辛苦的时候，你就碰到另外一半，对，是一个超级猪队友，对，是不是？很生气。双子男性在你人生最苦的时候，他绝对能显出猪队友，非常猪，真的。你看，你回到家就看到一个壮汉坐在那边打电动，然后你累得半死，你要养他的全家，对吧？还包括他父母，然后呢，还有他，然后呢，你就会很生气，就觉得说你什么忙都不帮。就吵架吵架吵到要离婚，我连房子都找好要搬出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想说我为什么要跟你在一起，然后你经济也没办法那个帮我的忙，然后家务也没办法帮我的忙，然后晚上上床我还要服务你，超不爽的是不是？很不爽。对啊，我那时候还逼他，我就逼他说那不然你去考那个公车司机，有没有？就是我觉得你最起码、你讲真的吗？我讲真的啊，我就跟他说，因为那时候一直找不到工作嘛，我说不然你去考一个大客车驾照。那因为我觉得他还蛮喜欢开车的嘛，那我就说公车司机最起码一个月四五万块，然后那怎么讲就是工作有保障啊，而且我家就是那个底站，有没有？我就说你上班好近哦、喔好吃老婆的做老婆的讲这种话、啊、你不怕伤了男人的自尊吗？我不觉得啊，因为我就觉得说这是一个正当工作，有什么好那个？但你讲的太顺便了，对，就说你就下楼去上班。对，我就叫他然后我就逼他去考，他就真的很乖，就每天骑摩托车到莺歌，那时候那个大客车驾照的那个就是考试的地方，就是驾训班在莺歌。真的报名去学啊？对，他就后来真的考到。他考完之后啊，就是也是很巧，就是考到的同时，他找到那个电脑公司的工作，所以后来就没有去，然后就存了一小笔钱，大概10万块左右，很少。然后呢，他就吵着要买一台车，因为我们家只有一辆车，那个时候只有一辆车是我开，因为我不会骑摩托车。然后我先生就骑摩托车，他就觉得他骑摩托车刮风下雨出去很辛苦，所以他就想要买一辆二手车，所以他存了10万块之后，他就跟我说他要买二手车。我就跟他讲说，我们现在的状况真的不能再买第二辆车，我们养不起。然后他就说为什么？我有10万块。我就说你有10万块，你觉得你很有钱吗？然后我就很生气，你知道吗？他因为我觉得我之前是不想让他就是说损害他的自尊心，所以他其实不知道我们家里的开销。我现在很天真哎，他就觉得他一个月给我1万块，那时候他不是2万多块吗？他给我1万块，他自己留5000块，他觉得他很有义气，所以他又觉得说他已经有养家了。我跟他说你没有养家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说我每个月都有给你1万块，为什么我没有养家？我说你知道我们家一个月开销是多少钱吗？他说多少钱，然后我就列出来，我把每一项非常详细，有水费多少，电费多少，孩子的那个幼稚园多少钱，小学多少钱，一个月你妈的就是我们要给妈妈的买菜钱多少钱，然后一个一个列出来，列的啦一大张之后，我说8万跑不掉。然后他就拿了那张纸哦，我永远都记得我老公拿那张纸手都在颤抖，你知道吗？他说那这些钱哪里来？我说我赚的啊，你以为哪里来的？我说我这么辛苦，日夜辛苦，就是因为我要扛这一份开销啊。那个时候只有通告没有那么稳定， 对不对？然后我就说你的女儿还要溜冰，你儿子还要上什么围棋画画，你以为钱哪里来？然后我讲得很毒，因为我以前都没有讲得这么实在。我说你以为你1万块，你1万块只够你自己？我就说你光是你每个少爷晚上睡觉还要开冷气开整夜，我说你的1万块连付你自己的水电费都不够。我就这样讲完之后，我说你哪有本钱买第二台车？然后我就走了，然后我老公就抖，后来他就晚上到我床前，他那次就跪着，他跟我道歉，跪下，他跟我道歉，他说他真的不知道，他不知道我这么辛苦。后来我回想，我觉得我自己也有错，因为很多事情我没有跟他讲，
所以他不清楚。那我那天真的是就发大飙之后，我就跟他讲完之后，我先生其实就很难过。他就说我不知道这一年，就那时候大概一两年啦，他说我不知道这一两年来就是你这么辛苦，然后他就把10万块给我了。他没有，对，他就把这十万块、欸。他还不错了哈，对啊，天真归天真，不然早就离婚了，真的让人生气归生气，但是他也有他愿意认错的。他其实是爱我的啦，我觉得，但是。他只是很天真，有些事情我觉得他没有想那么多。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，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